63岁才坐上君位的晋文公重耳，深知自己来日无多。继位之初，即与西方强秦和南方大楚展开了斗智斗勇的三强争霸。凭着老练元熟的手腕和老当益壮的斗志，晋文公先以计谋挡回了东晋的秦穆公，率先抢到了尊王大旗。 接着又在城濮大败交狂的楚军，并迫使周天子屈尊到晋军营地来见他。这样，耄耋之年的晋文公，终于做了继齐桓公之后无可争议的春秋霸主。 晋文公继位不久，周王室又发生王子带篡权之乱，周襄王仓皇出逃。当年周幽王烽火戏诸侯，一呼百应，而今的天子却成了诸侯手中一块烫手的山药。然而，对于霸业在胸的晋文公，这却是挟天子以令诸侯的天赐良计。没想到。 周襄王因为他弟弟王子带篡权夺位，逃到郑文公那去求援了。天子蒙难，出居臣下藩地，臣实在不安。有劳你们君臣来看望。天子避居于此，生活有所不便，衣食用器是否有缺？ 臣下略备一些日用之物，今来献上。来人呐，抬上贡物。不顾日用所缺事小。 现出居于此已经6个多月，不知何时能返回京都，心中着急呀。郑国力薄，不能护送天子回都。是啊，天子稍待放心。我郑国虽力不足，晋国、秦国可是当今的强国呀。 但愿速来扶我。国君，再往前走。 就要进入晋国的河上地区了。大军是不是先在此驻扎几日？待臣到晋国向重耳通报一声，然后再继续前进。秦王保驾，乃代天行事，难道还要向谁通报吗？走。
你记下，17年，王出奔于郑，历时6月，无人擒王。写，请天子恕罪，微臣只是个四人。 不是史官，擅自涂写历史，罪在天诛地灭呀！你是说朕擅自涂写历史吗？微臣不敢，微臣不敢。那就快写。是是是。启禀天子，秦国的军队已开进晋国的河上，他们扬言要平定王室之乱，护送天子反周。哦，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！ 当年，不就是秦国的先祖护送周平王东迁的吗？哦，拿来拿来拿！寡人要亲自为秦国记上一笔功劳。总算是有人管闲事了。管闲事？只怕他西边的秦蛮要管天子的闲事了。 南边的楚蛮还不一定答应呢，只怕是西蛮南蛮要管闲事，中原的重耳还不答应呢。嗯，若能秦王保驾，送天子返回成周，对我这个60多岁才当上国君的人来说，实在是为。 中原称霸的好时机呀！他秦伯连声招呼都不打，就率兵进入河上，是想以恩人自居，插足中原，根本就没有把国君放在眼里。话虽这么说，但对秦国，我们可不能以怨报德，这样不仅将失信于天下，而且。 还会树敌于背后啊！这既不想与秦国结怨，又不想让秦国称霸，难呐！臣愿率兵到河上阻拦。带兵而去，秦晋必然交战，万万不可。赵遂，臣在。你能不能不带一兵一卒？ 臣赵崔拜见秦伯，乖乖免礼。臣是奉命而来。有何见教？敢问贵国挥师东进，是不是为了护送周天子？重耳也知道这件事了？周王室与我晋国原本都是姬姓的后人，乃为同姓。 如今天子有难，理应由晋国为前驱。若劳师贵国，而敝国却袖手旁观，这岂不是对天子的不忠？再说，去年重耳回国，曾烦劳贵国出兵护送，此次若能替贵国护送周天子。 这也可以报答国君的相助之恩。这么说，秦国为重耳卖力还可以，要是为周天子效命，就没资格了，是吗？岂有此理！国君，秦王保驾乃各国诸侯分内之事，我看。
谁敢阻拦？正是鄙人。将军息怒，敝国要护送周天子，这不是重耳的独断专行，可是授权于贵国国君的。寡人，国君不会忘记，在去年的送行宴会上。 曾经为重耳吟诵过六月吧？当时，你不是把重耳比作辅佐周宣王的银鸡府吗？是啊，寡人是吟诵过六月，可寡人是想让重耳像辅佐周天子那样对待寡人呐。 敝国将遵照你的重托，去郑国护送周天子。臣特来通告，臣愿秦晋之好，万年永存。 六月七七，戎车继续，我赴京城三十里，王于出征，一座天子。 可真是一个重义守信的人啊！他把别人打了，还要让别人笑。晋文公靠赵崔的舌剑和晋军的长戈，却秦军平周乱。周天子为示感激。 将扬帆四城划归晋国版图，尊王大旗到手了，下一步就是如何借他号令诸侯了。夫君心里有郁郁之情吗？是啊，我想起当年逃亡在外的很多事。 快10年了，继位坟上的树也该长高了。即将临死看我最后一眼时，我还在酩酊大醉之中。还记得我曾对你说过的，曹国大夫西服晋吗？怎么不记得？ 那时，曹国的国君曹公公听说夫君是重瞳病累，就非要让西福记大夫把你请到宫中来，想当众让你脱下衣服，好让他们看看新鲜。西福记大夫冒着杀头之罪，把你留在驿站，临送你们离开曹国之前，还特意在肉汤里放上玉璧，以作路途之用。是啊。 此次要是打下曹国，我一定要当面重谢西大夫夫妇。怎么，国君要去打曹国吗？对饱经人生沧桑的晋文公来说，这既是一次征伐，又是难得的故地重游。 五路，当年乞食得土的情景，仿佛历历在目。
见不见过两位老农啊？一个长着白胡子，一个长着花胡子。哦，知道，一个是我爷爷，一个是他爷爷。那他们现在在哪儿啊？他们和晋国打仗去了。那么大岁数还去当兵？他们不去，我们就能去。 传令，哀家哀户的送粮送肉。遵命。国君，魏侯魏大夫宁恕抓到了。走。国君，晋魏两国可都是同姓，万万宽恕啊！ 你还记得晋魏是同姓啊？可当时寡人到你的魏国城下时，你却一言不发的把我轰出了魏国。万万宽恕，万万宽恕。虽然不同姓，也看在楚王的面子上。 宽恕我吧。看在楚王的面子上，前不久，小女刚刚嫁给楚王，启禀国君，曹伯带到。罪臣西服记拜见国君。 家中可好啊？还好。大夫有何隐情，尽管讲出来。罪臣不敢。胡毛，你可按照寡人所说？ 保护了西福街大夫的家室和财产。这，那好，西大夫，请领我到你家去。启禀国君，因为臣管教不严，部下将西福街大夫给烧了。你，西福街大夫。 当年尽心维护这寡人，对寡人有尽失增弊之恨。寡人出征前一再定你，为何还要被他殖民？来人，将赵氏部下斩杀，将胡毛将军革职。国君，
切不可因为罪臣而伤手足功臣呢。吴蒙，你知罪吗？陈随军出生入死，纵有差错，在国军眼里，也不至于连一个阶下囚都不如啊。早知今天如此，不如当初像介子推一样，让一把圣火把我烧死。 国君，胡蒙，你竟口出此言，难道你想置国君于死地吗？怎么，你想杀了我吗？来吧，哥哥。你慢，胡蒙，我再问你最后一句：西府街大夫。 身为曹国臣子，方能遇见到今天。你虽寡人多年，历尽千辛，难道就看不到明天了吗？明天，明天怎么了？齐桓公的霸业已成为昨天的事情。明天欲成霸业者，不但在于用武，而在于取信于天下。你懂了吗？ 你用山火烧了自己，寡人之痛是一员爱将，可你的士卒烧了喜福街大夫的将，寡人将痛失于天下，你懂了吗？臣。 懂了，寡人本想宽恕你，但你记住此言，那就革职不用。革职，臣心悦诚服。但是。 我只求国君能允许我留在你身边，充任一介士兵。寡人有你这样的士兵，何愁天下？胡蒙，为习大夫重建府院，多赏财物。 是。将，国君，既然恢复西夫记的财产地位，寡人也应恢复君位了吧？哎，把他拉出去！ 曹国的士兵，每一个人数一数他的骨头。大王，郡父已经被禁军俘虏了，你可要救救他呀！重耳已经派人来说，只要子玉撤出宋国。 他就撤出魏国和曹国。大王，那就撤兵吧，君父的性命已经难保了。别这样，别这样啊！哦，魏养子玉从宋国撤出来了。启禀大王，魏侯曹伯因为急于恢复自己的军位，不但依附了晋国，而且还派人来转告，已经与我们楚国。
绝交了。那。 晋国呢？晋国联合北方大国，齐秦加上宋国，四国联合发兵，要和我楚国决一死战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寡人有恩于重耳，重耳不是忘恩负义的小人。 大王，就让臣领兵伐晋吧。倘若不能恢复魏曹两国，臣愿意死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子玉违背了君命，并没有从宋国真正撤兵。 晋秦齐，宋魏朝，都称楚国的敌人。你要陷寡人于水火之中吗，大王？难道你还看不出来呀？今日天下，称霸业者，非晋即楚啊！大王，重耳历经19年磨难。 洞明事实，深得人心。如今晋国日胜一日，如若与之为战，必败无疑。不，大王，臣没有遵旨撤兵，已是死罪。大王若不让我领兵伐晋，将功折罪，那。 愿现在就死在你的面前。 晋文公迫使曹魏两国与楚绝交，也是为了进一步激怒楚国。骄狂好胜的楚国主将令尹子玉果然上当，他不顾楚成王反对。 率领着包括郑、许、陈蔡在内的楚国联军汹汹而来，晋军则以齐、秦、宋国为后援，严阵以待。两军对峙，大战一触即发。也许老谋深算的晋文公在当年流亡楚国时就料到了会有这么一天。 还记得国君在楚国的宴会上和子玉的对话吗？记得。如果重耳得以回国，自当励精图治，兴盛社稷。倘若不幸，晋楚两国兵戎相见，重耳当退避三舍。
假如公子退避三舍，我王仍欲与公子争高下呢？重耳只得左手执弓，右手搭箭，与君周旋了。与楚军相遇，今天自愿后退90里。追！咱们别跑了，好像咱们都怕什么楚国似的。就是，咱们老跑什么呀？再这样跑，都没心思跟楚人打了。要么打，要么投降，反正我们不愿意老是让人追着跑。就是，一路上老百姓都在笑咱们，多丢人啊！赵崔，现在军心不稳，千万不能再添乱了。将士们，我们晋国人能在楚国人面前退却吗？不！咱们的国君是谁？是历尽苦难、名扬四海的重耳。这样的国君能在楚国的蛮臣子玉面前退却吗？不会的。但是大家不要忘记，当初国君对楚王退避三舍的许诺，咱们的国君是重信守义的，说到就一定要做到。如果楚军还要紧追不舍，到那时候我们打起仗来就更加理直气壮。你们说，这难道是泼他自愈吗？不是。咱们连退三舍，难道不正是对楚军的挑战吗？是。晋军一退再退又退，实践了当年重耳欲楚军退避三舍的诺言。三退而止，最后在魏国城濮扎下大营。的一个时辰就要跑，胆小鬼，快给我追！走！
寡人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楚王将寡人摔倒，吸食寡人的脑汁。 国君倒在下面，是面对上苍，是得到上天的帮助；楚王趴在上面，却面朝下，是在向国君低头。吸水脑汁嘛，那就是楚王将败于国君的智慧。 我心里有些担心，万一我们失败了，别说当不成霸主，就连整个中原的诸侯都听他楚国的了。我心里好像有个蜘蛛网，越想摆脱他。 就越是死缠着我。当然，我晋国尚有大河之险，太行未平，纵然失败，休养生息，还能再做几次拼搏。 可惜，我等不到这个机会了。国君，国君，赵翠，他的手在抽，快帮我！快！茫茫原野，青草萋萋。 快把我在五路留下的土给我，快！让他。 保佑我们吧！公元前632年4月，魏国城濮，一个血色清晨，春秋史上最大的一场战争拉开了帷幕。 28年夏4月戊辰，晋侯宋公，齐国归附。
崔妖、秦小子应赐予城府，楚师废袭而胜，晋侯患之。子半曰：“战也，战而捷，必得诸侯。若其不捷，辽里山河，必无害也。”晋车700乘，贤引央伴。晋侯登有身之居，以观师。曰：“少长有领，岂可用也？”遂伐其木，以益其兵。己巳，晋师陈于身北。徐臣以夏军之左当陈蔡，子玉以若敖之六卒将中军。曰：“今日必无晋矣。”子西将左，子上将右。徐臣猛马以虎皮，先犯陈蔡，陈蔡奔，楚右之溃。胡毛设二辔而退之，栾之使鱼叶台而尾遁，楚师驰之。元稹、西真以中军弓足横击之，胡毛、胡焉以上军夹攻子细，楚左师溃，楚师败绩。晋师三日管谷，作王宫于建土，现楚服于王，四界百胜，无兵欠。王令尹氏及王子虎、内史舒兴甫，策令晋侯为侯伯，晋侯三辞，受策已出。你回来了。是。辛苦了。是。你知道楚国的规矩吗？失败者死了。